周恒同前年六四煽惑他人参与非法集结案，终审法院批准律政司上诉。福岛核电厂计划将稀释的核污水排出太平洋，本港或者会限制可能受影响的日本食品进入。加拿大火山持续，触发严重空气污染，雾霾蔓延到美国十几个州。各位，我是容嘉耀。前支联会副主席周恒同前年六四煽惑他人参与非法集结案，终审法院批准律政司上诉，排期到11月22日审理。因为另一宗六四集会案服紧刑的周恒同，朝早由囚车押送到终审法院。周恒同前年五月底到六月初在社交网站和报章发表关于六四文章，被裁定煽惑他人参与未经批准集结罪成，判监15个月。他早前不服定罪和刑期，提出上诉得席，律政司不服再上诉，终审法院批出上诉许可。律政司提出两条法律问题，包括被告可不可以在抗辩的时候争议警方发出禁止公众集会通知的合法性，而如果可以爭議，法院應該採取乜嘢正確方向考慮。前離島區議員黃俊陽被控呃了9个婆婆近100万，押後到9月28日再訊，被告繼續還押。案件在觀塘裁判法院提堂，28岁被告黃俊陽暫時被控一項以欺騙手段取得財產罪。案情指他上個月30日假冒一個婆婆的仔，聲稱因為涉及一宗襲擊案被捕，呃了10万元現金的保釋金，並且上門收取款項。警方早前說被告牽涉上個月底到今個月初在觀塘區9宗猜猜我是誰的電話騙案，合共呃了大約100万。黃俊陽暫時無需答辯，等警方進一步調查。黃俊陽在2019年當選離島區議員，前年因為宣誓無效喪失區議會議席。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局長孫東說，將會通過多種方式資助更多香港企業發展智能生產。我們將持續透過創新及科技基金下的各項資助計劃支援業界發展，在工業化資助計劃將資助更多智能生產線在港設立，目标是将智能生产线迅速增加到未来的超过130条，全面提升香港的智能生产能力，实现香港制造。去年成立的香港投资管理有限公司将有助于资助更多具发展潜力的香港企业。日本福岛核电厂计划下季开始将经稀释的核污水排出太平洋，本港当局说或者会限制可能受影响的日本食品进入本港。环境及生态局局长谢展环在报章撰文说，限制措施包括禁止福岛一带沿岸最高风险的县的水产品进口，以及对其他有风险的县水产品进口实施严厉管制。謝展環說，如果日本政府對經處理的核廢水安全有信心，理應在本國尋求好像灌溉等等的其他用途，而不是排入公海。2011年福島核事故之後，本港現在仍然限制日本部分縣進口的食品。謝展環說，即使獲准進口，政府會加強檢測，又提醒食品進口商和餐飲業界預先安排。福島第一核電廠港灣一條海魚體內上個月被驗出放射性物質超標180倍。亞太經合組織會議年底在美國舉行，美國有跨黨派國會議員致函國務卿布林肯，反對邀請被美方制裁的行政長官李家超參加。會議11月在三藩市舉行。路透社報導，有民主共和兩黨國會議員在信中說，
根據美國副國務卿謝曼二月書面回覆參議院一個委員會的時候，說考慮到中美需要合作穩定全球宏觀經濟和促進區域經濟對話，當局傾向邀請李家超出席會議。國會議員在信中說，這樣是對被中國迫害人士的侮辱，對有關決定感到失望。國務院回覆路透社查詢的時候，說仍然未落實最終的邀請名單。李家超上個月底被問到會不會出席會議的時候，說亞太經合組織不屬於某個國家或者經濟體，任何主辦方要按組織規則和傳統做法邀請成員參加。中國香港亦都是成員之一，組織人有責任發出邀請。國際方面，加拿大火山持續觸發嚴重空氣污染，霧霾蔓延到美國十幾個州，影響超過1億人。而紐約市發出警示，說污染達到危害健康級別，勸喻外出的民眾要戴高規格的口罩。霧霾之下，航班亦都受到影響，延誤或者取消。源自加拿大山火的浓烟和灰烬向南漂移，美国纽约市最北面的行政区布朗克斯星期三的天空呈一片橙红。纽约市市长亚当斯说事态严重，敦促市民必须提高警惕。This is an unprecedented event in our city, and New Yorkers must take precaution. The New York State Department of Environmental Conservation has issued an air quality health advisory for all five boroughs. 亚当斯又表示，如果民众必须外出，建议他们戴上 AK95 等高规格口罩。联邦航空管理局禁止航班降落到纽约拉瓜迪亚机场，在雾霾影响下，多班航班取消或者延误。雾霾波及美国十几个州以及多个主要城市，空气污染去到危险程度，当局向东北部、中西部和中大西洋地区涉及超过1億1500萬人发出空气质素警报。费城等地的政府呼吁民众尽量留在室内，华盛顿等地的公立学校取消户外活动。专家提醒长者、孕妇、儿童和有呼吸道或心血管疾病的人要密切留意健康状况。美国有线新闻网络引述白宫官员报道，说总统拜登有持续留意事态发展。加拿大罕有提早踏入山火季节，情况更加是历来最严重，几乎所有省都录得山火。到了星期三，消防员仍然在度同400多宗山火搏斗，其中超过200宗仍然未受控。过往山火一般集中在加拿大西部，但今年却是迅速蔓延至东部。负责应对紧急事故的联邦官员说，火场面积达到380万公顷，是十年平均被焚面积的大约15倍，2万多人疏散。魁北克省是灾情最严重的地区之一，年初至今录得的山火是十年平均宗数的4倍。省长勒郭表示，目前当地大约520个消防员，每日只能够应付大约40宗火警，但实际上要面对的火警多达150宗。高温和干旱天气预料持续几个月。勒郭话，150个军人将会前往增援，同时期望来自邻近省份以至美国、法国、葡萄牙、西班牙和墨西哥的500个消防员会在未来几日抵埗，协助应对山火。山火冒出的浓烟和灰烬污染空气，首都渥太华弥漫橙雾，多伦多亦都灰蒙蒙一片。总理杜鲁多表示关注空气污染情况，呼吁民众尽量留在室内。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美国夏威夷基拉维厄火山相隔3个月再爆发，美国地质勘探局监测的片段可以见到基拉维厄火山在当地星期三凌晨大约4:40爆发，炽热的熔岩不断喷出，沿着火山坑流动，预料不会对附近的居民和建筑物造成影响。当局将航空预警信号由橙色转为红色，即是由观察升级为警告。基拉维厄火山位于夏威夷大岛，是世界上最活跃的火山之一，上次爆发由1月持续到3月。先休息一阵，转头翻嚟仲有其他新闻。
回来新闻时间，先听下最新的金融行情。恒生指数中午收市系报19,177点，跌74点，总成交超过440亿。睇下最活跃港股嘅表现，盈富基金跌6仙，腾讯控股跌5蚊，恒生中国企业跌3.6仙，阿里巴巴跌1.35元，美团跌1.6。南方恒生科技跌5.6仙，汇丰控股升2.5仙。建設銀行跌2仙，友邦保險升1.25元，中國海洋石油升2.3仙。再睇下其他主要藍籌股嘅表現，匯豐控股升2.5仙，友邦保險升1.25元，中國移動升5仙，香港交易所跌2蚊，香港中華煤氣跌3仙。恒生科技指數跌50点，報3,870点。沪港通額度使用方面，內地投資港股的港股通額度餘額大約407亿人民币，而投資內地 A 股的沪股通每日額度餘額大約519亿人民币。至於深港通的額度使用，內地投資港股的港股通額度餘額大約410亿人民币，而投資內地 A 股的深股通每日額度餘額大約512亿人民币。看完內地股市的表現，上海 A 股跌4点，上證綜合指數跌3点，深圳 A 股跌7点，深證成分指數跌28点。中國證監會表明會加強資本市場的監管。中國證監會主席易滿滿出席陸家嘴論壇的時候說，內地經濟回升向好，但內在動力不強，近期股市波動加大，板塊輪動更快，會高度重視各種市場監管，持續加強監測交易行為，未來繼續發展股票基金，推動各種中長期資金增持股票，同時上市公司提升回報能力，豐富中國特色股值體系的基礎，亦都會推動企業境外上市備案工作，加強同香港市場的拓展，穩妥有序化解債務違約風險，適時推出資本市場進一步支持科技自立自強的措施。其他新聞，今日是世界海洋日，世界自然基金會和中文大學合作展開為期3年的珊瑚保護計劃保育計劃，希望修復香港東北赤門海峽一帶的水下生態。要看珊瑚不一定要去到大堡礁，在西贡海下湾搭玻璃底船，可以见到最多64种石珊瑚。这个海岸公园被誉为全港最好水质的海域之一。转个弯，在吐露港出海口赤门海峡一带，原来这里在80年代部分的水底珊瑚覆盖率亦都达到80%。但是随着附近填海、新市镇和工业发展，下跌到现在只剩2%，受破坏的珊瑚亦都难以自行恢复。世界自然基金会香港分会联同中大生命科学学院合作，目标是3年内将区内的1000块年幼珊瑚养育之后再带回大自然，重建水底原来的生态。咁其實珊瑚喺哪度嚟嘅呢？其實有兩個方法嘅，有一個方法咧就叫無性繁殖，就好似植物截枝法咁嘅；有性繁殖咧就係由精子卵子培育出嚟嘅。咁我哋真係2019年第一次試驗嘅，咁就放咗落海。咁好都令人好鼓舞啦，就係佢哋唔單止存活啦，就係佢哋落咗海之後3年，5歲大嘅時候，佢哋就識得喺個大海度產卵。这一块就是培育珊瑚用的手作底座，到它们生长情况稳定之后，就会将它们固定在海床，回归大自然的生活。保育组织说，珊瑚为不少的海洋生物提供栖息地和食物，有重要的生态价值，而本港只是有5%的水域被划为或者建议做海洋保护区，并不足够。一直都很想推动，就是香港水域有30%的香港水域是成为海洋保护区。
咁呢樣嘢咧，係我會覺得係先一個長遠去保護到珊瑚嘅一個方案。咁而海洋保護區咧，正正就係可以保護住嗰個地方咧唔受發展影響，亦都有減低咗人為活動對於個海洋生態嘅干擾啦。譬如佢嗰度係唔俾捉魚啦。他们又提醒市民出海，例如浮潜或者潜水的时候要眼看手勿动，避免接触珊瑚，亦都要留意蛙鞋，不要碰到海床。无线电视记者姚卓彤报道。劳工处在湾仔举行院舍服务业招聘会，提供超过1600个职位空缺。招聘会一连两日在湾仔修顿场馆举行，大约30间参与的院舍服务机构提供超过1600个空缺，涵盖社工、护理员、护士、幼儿工作员助理等等，当中95%是全职空缺，月薪介乎14000元到23000元，大约87%空缺学历要求中五或者以下，求职者可以即场递交申请，有机会即场面试。国际方面，解放军联同俄罗斯军方完成亚太地区两日空中战略巡航。南韓說中俄戰機一度進入防空識別區。俄羅斯國防部就說聯合巡航屬於今年軍事合作計劃一部分，並不是針對第三方國家。俄羅斯國防部發放片段展示解放軍派出轟6轟炸機參與俄中聯合空中戰略巡航，俄羅斯就出動可搭載導彈的圖-95戰略轟炸機以及蘇-35戰鬥機參加。中國國防部說根據中俄兩軍年度合作計劃，雙方在星期二在日本海和東海相關空域組織實施第六次聯合空中戰略巡航，又在星期三在太平洋西部空域完成這次巡航的第二階段任務。俄羅斯國防部就說這次聯合巡航是俄中兩軍落實今年軍事合作的一部分，並非針對第三方國家。俄方戰機是在中國境內一個機場起飛和降落，又说图-95同轰6轰炸机组成的团队曾经巡航8个钟头，苏-30M、苏-35S 同解放军的歼-11战斗机亦都有随行，部分航程有外国战机沿途伴随，但俄方并没有指明是什么国家，只是强调没有侵犯别国领空。南韩韩联社就引述联合参谋本部消息报道，话有四架中国军机同四架俄罗斯军机在星期二曾经一度进入南韩南部和东部海域的防空识别区，但未侵犯南韩领空。消息话军方曾经发出警告，而中方通过军用直通热线回应话当时正进行正常演习，俄方就没有回应。南韩国防部向中俄驻南韩武官提出严重抗议，敦促两国防止类似事件再发生。日本防卫省就认为中俄联合巡航对日本示威意图明确，将会透过外交渠道对中俄表达重大忧虑，并持续警戒和监视。无线电视记者陈淑仪报道。印尼发生尼克特制6级地震，地震在当地凌晨0:04发生，震央在巴芝丹县西南大约117公里的海域，震源深度大约10公里，未有损毁伤亡报告。各位外容加要先看看恒生指数中午收市的表现，报19177点，跌74点，总成交超过440亿。看看最活跃港股的表现，盈富基金跌6仙，腾讯控股跌5蚊，恒生中国企业跌3.6仙，阿里巴巴跌1.35，美团跌1.6。南方恒生科技跌5仙6，汇丰控股升2.5仙，建设银行跌2仙，友邦保险升1.25，中国海洋石油升2.3仙。再看看其他主要蓝筹股的表现，汇丰控股升2.5仙，友邦保险升1.25，中国移动升5仙，香港交易所跌2蚊，香港中华煤气跌3仙。恒生科技指数跌50点，报3870点。
睇埋內地股市嘅表現。上海 A 股跌四點，上證綜合指數跌三點，深圳 A 股跌七點，深證成分指數跌28點。人民銀行認為美元難以持續強勢，人民幣匯率有望保持穩定。人民銀行副行長潘功勝出席陸家嘴論壇的時候提及美元四月中之後轉強，而且內地經濟復甦基礎不穩固，令人民幣匯率有些波動，但隨著美國加息周期接近尾聲，美元應該難以持續高企，而且近年內地堅持穩健貨幣政策，沒有跟隨美國聯邦儲備局大放大收，令金融周期相對穩健，市場利率沒有急升急跌，匯率預期和跨境資金流動相對穩定，所以有信心和能力維護匯市穩定穩作。人民幣在合理均衡水平基本穩定，信貸對經濟的支持作用亦都增強緊。行政長官李家超說，政府推動新型工業化已經初見成效，扭轉製造業佔本地生產總值比率下降的趨勢。本屆政府上任以來，推進了多項支持新型工業化的項目。另外，我們通過再工業化資助計劃，資助設立更多智能生產線，數量是由去年的30條大增到現在超過50條。我們正推進設立微電子研發院和人工智能超算中心的工作，未來提供更多高科技核心技術的硬件配套，支援更多企業轉向智能生產。其他新聞，亞太經合組織會議年底在美國舉行，美國有跨黨派國會議員致函國務卿布林肯，反對邀請被美方制裁的行政長官李家超參加。會議11月在三藩市舉行，路透社報導，有民主共和兩黨國會議員在信中說，根據美國副國務卿謝曼2月書面回覆參議院一個委員會的時候，說考慮到中美需要合作穩定全球宏觀經濟以及促進區域經濟對話，當局傾向邀請李家超出席會議。國會議員在信中說，這樣是對被中國迫害人士的侮辱，對有關決定感到失望。國務院回覆路透社查詢的時候說，仍然未落實最終邀請名單。李家超上個月底被問到會不會出席會議的時候，說亞太經合組織不屬於某個國家或者經濟體，任何主辦方要按組織規則和傳統做法邀請成員參加，中國香港亦都是成員之一，組織人有責任發出邀請。加拿大火山產生的霧霾蔓延到美國東部和中部10多個州，影響超過1億人。紐約市的空氣污染達到危害健康級別，霧霾之下航班亦都受到影響。美國紐約市布朗克斯區星期三的天空呈一片橙紅，加拿大山火產生的濃煙灰燼向南飄至，市長亞當斯敦促市民提高警惕。 This is an unprecedented event in our city and New Yorkers must take precaution. The New York State Department of Environmental Conservation has issued an air quality health advisory for all 5 boroughs.纽约的空气污染指数星期三下午突破400，是几十年来的新高。当局呼吁民众减少户外活动，如必须外出，需要戴上 AK95 等高规格的口罩。联邦航空管理局一度禁止航班降落纽约拉瓜迪亚机场。美国东岸多个机场都有航班取消或者延误。雾霾波及美国10多个州，空气污染去到危险程度，当局向东北部、中西部和中大西洋地区涉及超过1億1500萬人发出空气质素警报。华盛顿等地的公立学校取消户外活动，专家提醒长者、孕妇、儿童和有呼吸道或者心血管疾病的人要密切留意健康状况。加拿大罕有提早踏入山火季节，情况更加是历来最严重，几乎所有省都录得山火。
火场面积达380万公顷，是十年平均数大约15倍，20000多人疏散。直至星期三，消防员仍然在同400多宗山火搏斗。超过950名来自美国、澳洲、新西兰和南非的消防员已经抵达加拿大协助扑灭山火。加拿大总理杜鲁多和美国总统拜登通电话，拜登说会提供更多支援。加拿大首都渥太华亦都弥漫一片橙雾，多伦多亦都灰蒙蒙一片。当局警告空气污染可能产生健康风险，呼吁民众尽量留在室内。无线电视记者何英桥报道。美国前副总统彭斯正式宣布参选2024年总统选举，争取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的提名，认为前总统特朗普漠视宪法，没有资格再担任总统。I believe that anyone who puts themselves over the Constitution should never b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anyone who asks someone else to put them over the Constitution should never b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again. 彭斯趁星期三64岁生日在亚奥瓦州正式展开竞选活动，说自己作为前副总统和前上司前总统特朗普每一日并肩，令美国再强大感到自豪。但在2021年1月6日国会骚乱当日，特朗普要彭斯在宪法和他之间作出抉择。现在选民将会面对同一个选择，彭斯说自己会选宪法。彭斯早前发布竞选短片，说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最好的日子还未来临。商务及经济发展局局长邱应华说，全球必须抵御任何形式的保护主义，促进具韧性和包容性的贸易发展。邱应华在法国巴黎出席经济合作及发展组织理事会部长级会议的时候强调，贸易并不是亦都永远不应该被视为零和游戏，必须维持自由、公平、开放和非歧视性等等的环境，才能够令到贸易和投资活动蓬勃发展。他亦都呼吁与会部长捍卫以规则为本的多边贸易制度。而在会议期间，邱应华和越南外交部部长裴青山会面，就加强双边关系交换意见，又和法国香港商会举行早餐会议，推广香港优势和机遇。尽管广东省政府近日推出咨询，鼓励照顾小朋友的妇女就业，有人力资源专家就建议当局向企业提供补贴。由驻广州记者陈卓康报道。在广州任职美甲师的小美，个仔7个月大，她要一边凑仔一边翻工，收入肯定少很多，但是就多一点时间出来，不用全职带娃，然后出来也当放松一下了。如果是这边有客人预约，我可以跟我妈商量一下时间，然后她在家帮我带娃，我就过来做工作。都是没办法之中的办法，而可以即是按住他们的情况去调配的。有时啲小朋友攞放之后仲要上咩补习班啊、托管啊咁嗰啲噶嘛，幼稚园到小学咧有机会会出现呢个情况咯。广东省政府近日发表咨询文件，鼓励企业或者民间组织等设置妈妈岗，方便照顾12岁以下小朋友嘅妇女。劳动合同要明确列明弹性工作条款，营造生活友好型嘅工作环境，并加强监督同维护在职妈妈嘅劳工权益。有內地人力資源專家認同，隨著內地步入老齡化社會，有必要釋放婦女的勞動力，建議先從超級市場、美容、保健等行業入手，向企業提供補貼等誘因。適應性啊、穩定度啊，會唔會三頭兩日又有辭工或者請假？咁呢個肯定係實際嘅擔心。咁但係我覺得總有企業會睇到佢嘅好嘅，因為任何嘅政策一定係有利好嘅一面，或者有唔係咁被接受的一面，那我覺得要實踐去證明咯。100個企業當中可能有3-4個支持 set 呢啲崗位，那呢個政策其實就已經是可行的了。他又建議當局增設表揚和獎勵計劃，或者在一些社區項目裏面增設評分指標，鼓勵企業開設更多媽媽崗位。無線電視駐廣州記者陳卓康報導。
長者$2乘車優惠推出大約11年，不少長者都會長車短搭，即是就算有較便宜的短途車，他們仍然乘搭長途車，變相增加政府補貼開支，計劃有沒有需要檢討呢？歡迎收看時事多面睇。當局今個月內會展開全港性執法行動，打擊違規使用$2乘車優惠。港鐵就宣布25日起將違規罰款倍增到$1,000。除了違規使用，不少合資格的長者都會長車短搭。雖然增加了政府補貼開支，但是按現有機制就不算是違規。這個漏洞又要怎樣堵塞呢？71歲的蘇太住在藍田廣田村。這一天他來到巴士站準備搭車去山下的油塘買餸，短短1公里的路程他有很多選擇。有2架6 van 的都 OK 的，有時候都很密下的車。巴士啊，216M 啊，14B 啊，那些 都可以落油塘的，214啊，那些都可以的。我就想著搭216M 咯，216M 我們過百而已，$2都不用啊，6 van 就$2。現時長者有$2搭車優惠，乘搭大部分公共交通工具都只需要給$2車費，其餘就由政府補貼。蘇太所說的 216M 巴士長者收費本身已經低過$2，政府無需要補貼。雖然這一天有30多度，但他堅守要等車費最便宜的 216M 巴士，說不想坐貴車浪費政府補貼。我哋$2車唔需要搭嗰啲，又唔趕時間。其實有好多老人家咧，以為政府真係幫佢出$2嘅，佢唔知道原來你搭長途車$10多，政府補貼咗$10多出去。其實佢係唔知嘅，佢都唔係專登搭嘅。但係等咗一輪，想坐嘅216M 巴士依然都冇車。最後蘇太就坐咗由長沙灣開去油塘嘅214巴士。3個站就去到油塘。呢程車長者半價車費$2.4，換言之政府要補貼$0.4。216M 有排都未嚟，咁214就到就是但咯，即係214都唔貴嘅，4.8啫嘛。咁我哋搭$2都唔係補好多錢啫，間充一次半次咧都冇所謂。有啲長者咧腳痛唔企得耐啊嘛，咁佢見有車佢咪上咯。哦，咁啊多$1-2就冇乜所謂嘅。你話過海啊$10多嗰啲就無謂咯。但係唔少長者都會長車短搭，即係就算可以揀較平嘅短途車，佢哋都仍然乘搭長途車。我哋呢一日喺觀塘和樂村度觀察，就見到唔少長者乘搭由秀茂坪寶達村開去金鐘嘅過海巴士601，但係未過海，佢哋嚟到和樂村就落咗車。是典型的長車短搭。而601的車費是11.6，60至64歲和65歲以上的長者只是需要給$2，政府分別再補貼9.6或者3.8。但是由寶達村出發來到和樂村，其實都還有很多條巴士線揀。最便宜的是 13M 巴士，車費4.6，政府分別補貼2.6或者3毫子。長者長車短搭的情況在觀塘區不算普遍的，因為如果以我們的接觸，基本上10個老友記是只有1-2位的老友記會選用長車短搭的。那我們過往其實都問過他們為什麼會長車短搭，基於他的出行的時間、習慣，以至乎到本身的候車環境，或者就是本身車的班次是嚴重不足樣。近日長者$2搭車優惠引起社會討論，擔心長遠會為政府的庫房帶來壓力。柯創盛就認為，只需要堵塞漏洞，已經可以避免浪費公帑。始終政策實施了一段時間，總是有些盲點大家會看到的。有檢討總是對政策是好事，但在檢討過程中，我想我們要聚焦究竟為什麼要檢討呢，好過我們一下子就將這個計劃是令到它有所改變，令到市民覺得它出行是造成窒礙。政府去年2月開始容許60至64歲合資格人士和65歲以上的長者看齊，持落油卡就可以享有$2搭車優惠。有財務分析師說，做法未能夠善用公帑。
將所有60歲以上的人的交通費是給了60歲以下工作緊的人去跟你去分擔的時候，好像就是對那些這一個年紀的納稅人呢是很不公平咯。因為既然有些是譬如可能60多歲他還有工作能力的，那他應該負擔回自己那個交通費，但是竟然就要一些後生的去負擔，好像這件事好像講不過去了。放寬受惠資格之後，今年財政預算案政府為2元搭車優惠計劃申請67億預算，比上個年度的預算增加接近7億，更加比去年修訂的預算大增36億。如果再任由它走下去，即是當很多人已經習慣了的時候，要去再去改的政策呢就很難。那我覺得香港人都是講道理的，你將所有的數字攤出來，那人都會知道，因為很多就算是長者他都是有仔女，那他都會不應該是將自己的可能是一些優惠啦、一些政策呢就放在他的仔女裡面。現時本港有近兩成人口是65歲或者以上，根據規劃署推算，2029年本港長者的人口將會達到206萬，比2019年大增70萬，佔全港人口 27%。 隨著本港人口老化，蕭之遙就認為兩元搭車優惠的財政負擔會越來越重，四分一人是會用這個資助計劃，那對政府的財政負擔是會是挺嚴重的。現在就今年就講緊60多億，咁去到我諗29年有四分一人用嘅時候呢，一定係過100億啦。咁除此係人數多之外呢，嗰、那個交通嘅費用呢一定會係增加。咁我諗未來佔嗰、那個恆常嘅政府嘅支出呢會係一個新嘅負擔囉。兩蚊搭車優惠最早喺2003年由當時嘅地鐵公司提供，2004年九鐵亦都開始向長者提供週末同埋公眾假期兩蚊搭西鐵嘅優惠。立法會議員田北辰係前九鐵主席，佢話當年鐵路公司係為咗催谷客流而提供優惠。其實就坐唔滿嘅架車，去到週末就仲擠站，係咪？咁嗰陣時我哋就話，既然一條新鐵路，我哋不如試下週末直情俾長者兩蚊啦。咁因為鐵路架車就一定要開噶啦。燈油火蠟全部都洗足，咁你咪空咗佢㗎，咪益下人都好啊。咁事實上咧，兩蚊咧就帶多咗好多客嚟。咁雖然係兩蚊，你加埋咧就好過冇。去到2012年，政府用公帑推出而家嘅兩蚊乘車優惠計劃，目的係方便長者出行。今年72歲嘅田北辰強調，計劃係德政。佢近日都收到好多長者查詢，擔心政府要取消乘車優惠。因為我成日都係話啦，你有沙蟲你就要治個沙蟲嘛，你唔係斬曬啲腳趾嘛。長者一生人啦，係咪做咁多嘢，在香港作出貢獻，交個税，我好多時就帶啲孫走去坐輕鐵，係咪？咁當然啦，我唔會話因為兩蚊決定去唔去。咁但係好多人都會話，如果有機會長者同個孫週末啊，剩下周圍去下搭下車。大計劃推出大約11年，一直都未有加價或者引入定期檢討機制。田北辰認同未來政府補貼的金額只會越來越大，建議長途車可以向長者收取兩折的車費，杜絕長車短搭。我都不是很明白為何歷屆政府都不敢跌，這個是天經地義的事情。一路以來呢，政府呢就看著我們的公交的費用年年上升，但兩蚊就不動，這個呢我是絕對反對。所以我一向都覺得呢，不如索性這兩蚊呢就每5年調一次，一調就調5號。我相信對很多長者來說，兩蚊、兩個半、兩個半、三蚊，他都不會覺得即是很離譜啊，是不是？那就變了呢，就大家相安無事。運輸署回應說，已經推出宣傳鼓勵長者善用短途路線，確保公帑用得其所。運輸署會盡快構思可行方案，收集長者長車短搭的數據。時事多面睇，今集時間夠了，拜拜。